迦南诗歌第303首，感恩的泪水。感恩的泪止不住的流，心里的话儿说也说不够，一双定痕的手叩响久闭的门，一个柔和的声音把我们的心夺走。明知这路是十字架的路，有风有雨，很大很难也很苦，主慈爱的手时时拉着你的手，没有任何理由不去走脚下的路。把我们的心夺走，明知这路是十字架的路，有风有雨，很大很难也很苦，让我们一起读圣经，雅歌五章四节。我的良人从门孔里伸进手来，我便因他动了心。路加福音九章23节。耶稣又对众人说，若有人要跟从我，就当舍己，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。参考圣经雅歌五章2-4节，迦南之音。耶稣舍身感我心，我当舍己跟从他。主题：神人契合的生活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主啊，求你伸出钉痕的双手，拉着我走义路。